来到异乡的城市，找来找去也无半个熟悉的人。阮有一位亲戚叫做阿良姐嘛，也毋知搬对倒位去。黄昏的异乡，互阮感觉无限的稀微。妈妈。心爱美，自行日站在他乡，载我落去。听人的动静，阮心是我人。伫咧困难的时候，遇到一个好心的老阿伯，伊同情阮是出外人，讲要替阮介绍去这部工厂做女工。妈妈，我一定要认真打拼，若会成功，我会倒转去你的身躯边啦。